这哥们说老对了，有5000人驻军，就这一个数字都不少。俄罗斯有5000部队搁里头，美西方国家也一直瞅着这5、6千人搁这里待着挺是个事儿，知道不，兄弟们？所以说，现在摩尔多瓦这个事件对俄罗斯来讲，我跟你讲，兄弟们，绝对是个挑战。你们想想，果哥说的有没有道理？本身摩尔多瓦这个国家，它挨着乌克兰，它就像捷克挨着乌克兰是一样的，知道不，兄弟们？它紧挨着它。你现在把这些北约士兵再整到呢？罗马尼亚那块有美国的什么101空降师，有美国的什么什么驻军，有美国的这，有美国的那。你想想，兄弟们来，这回摩尔多瓦本身它是一个中立国家，这回好，又把美西方国家以正规啊，以正能量和正义的这个前提，把这些士兵再整到这。那俄罗斯这个乌克兰这个乌克兰这个国家，基本上被美西方国家给半包围了。你俄罗斯再能打。我这人不撒谎，真的，你再能打，就这些国家一个边境，一个挨着乌克兰的边境国家，一个边境干进去1、2千人、3、5千人，都够你俄罗斯平一阵子。同一国搁哪扣个旗，都是纸老虎，可千万别说是纸老虎啊，没鸡巴打起来。我告诉你，一旦要是真打起来了，现在跟你们说实话，白俄罗斯跟波兰现在今天你看这2天白俄罗斯演习啊，没有什么太多的消息，但是波兰你们知道他们都有多么紧张吗？他们都进入战备状态。就看俄罗斯这次演习演到什么程度，知道不行吗？他们一直在观察，而现在随着俄罗斯跟白俄罗斯还有那个中亚5个毯子吉安组织的这个大规模的这个在白俄罗斯这个演习，现在波兰士兵以及北约驻在波兰边境的这些士兵才停止了一直往前进的这个步伐。你们能懂的打个懂，能明白啥意思不？就是如果白俄罗斯这2天不演习，波兰边境的部署的美军，还有这个北约部队这帮士兵，原先跟白俄罗斯边境之间的这个步兵啊，就是可能是在100公里或者是150公里，现在一天10公里、30公里、20公里，以布帐篷的方式在逐渐往前推。随着俄罗斯这次白俄罗斯这回演习，他不往前走了，停在原地就是观察，他也害怕。越打越烈啊！我跟你讲，就是他这种刮碰，可不是像大伙想的。老果能像你说的，他们之间的这个局势这么紧张吗？兄弟们，咱们吧，就是咋说呢？如果说你们要是看，就是这个国家发生这个事件啊，那个国家发生那个事件，包括中东国家，什么巴基斯坦什么样啊，就是什么这个以色列现在什么样，还有中东这些国家的什么伊朗啊，以及这个什么叙利亚什么样，你来看吧。基本上全都是乱成一锅粥，知道吗，兄弟们？你们会觉得我那今天有什么特别感恨的事件吗？有2大事件，我认为让大伙听一听挺开心。为什么？美国有一个最大型的化学物品仓库，看到这个视频的扣个7，占地面积得有上万平方米。这一顿着大火爆炸，看见没，兄弟们？里头装的有汽油、柴油、煤油。还有一些什么嘎子罐，还有一些什么各种危险品、高压线、高压管件。啊，就是最大的化学物品仓库。今天这顿着火呀，美西方国家，特别美国报道，那报道员都哭了，拿个老麦克风，那娘们说：“哎呀，我的妈呀！我雷迪莎的姐弟们，我正在美国纽约的一个化学品仓库门口，你看着这点大火没？哐呀一下子。”当时把这个女记者的这个脸皮顺着这个爆炸物，脸皮都给周开了。离老远一瞅，我的妈，像72张懒着皮冰的似的。就是给崩那个逼样，正搁那采访的，咕咚一下爆炸，把脸皮都收开了。整个过火面积在数十公里之外看，兄弟们，浓烟滚滚，火光冲天。你们现在不信的，你们现在上网查一下啊，美国纽约一个危险化学品仓库起火，你看看那个视频过不过瘾？你看那视频吓不吓人？就是你离它几公里都能感觉到那种火烤。为什么？它那里全是化学物品，知道不？全是化学物品，而且起火的时候那火呜呜的，就像印度想那个整一个卫星去探索那个太阳是一样的。这回的这个纽约这个大火，我跟你说实话，你这一瞅啊，我告诉你兄弟们，这个大火，美国自己就报了啊，现在有150名消防员去救火，根本救不了，无数台根本就不敢往巴拉去，靠到巴拉直接不是被他妈烤了就是炸了，咣咣的啊！说美国自己说了啊，目前为止约有150名医疗人员紧急进入附近，而不是进入到现场，就是懂的打个懂，他只能把这150多人啊，就是这个就是那种救护人员，而不是就是那个救火人员，能明白？就是医疗救护队的
150多人，没有人员伤亡。我告诉你兄弟，美国向来都是出现这事儿没有人员伤亡。你看那大火烧那个逼样，没有人员伤亡，你能信不？没有人员伤亡，组织150多名医疗人员去干啥去？他们会救火呀。你想想，兄弟们来，你这150，你就这150多名消防人员以及紧急医疗服务人员去干啥去了？美国向来都是，就像美国现在一直报啊，我们这次夏威夷山火就死115人，你们信不？来吧，兄弟们，你们老说美国，哎呀，没有人员伤亡，你再扩大宣传，兄弟们，他这个大火，你现在马上自己看一下视频，就那个大火，他说没有人员伤亡，就那种爆炸的气浪都得干死多少人呢？啊，没有人员伤亡。美国向来都是，咱就说实话，美国夏威夷就那山火100来人死，你们信吗？前2天我跟你们讲的是南非吧，是南非一个公寓不？记得不，兄弟们？南非一个公寓死了多少人？感谢这个筋骨这个养护大哥，你们想想了，我当时还给你们做个比喻呢，我说南非这一个公寓死了他妈的7、80人，你说整个夏威夷那么大个夏威夷烧没了，他死100来个人。我说就他妈从南非的这个公寓比美国的这个消息也不准呢。我说的对的，打个对来，就是美国啊，美国就是他这个危险化学品这个仓库起火这个时间，你要是把对75人，当时是73个，第二天又死俩，75个，你那么大夏威夷2000多栋房屋被烧毁，死100来个人，一栋里死一个人也得有2000人呢。你们同意国个观点扣个鸡？那是他妈全世界都比较有名的一个大型的旅游景点。你们想想，果哥说的对的，打个对来，2600多栋房屋全烧毁了，一栋里头死一个人，还他妈2600人呢。就算是一栋里死不了，就1/10，还得260人不？而你美国报的是他妈的100来人死亡，你欺骗全世界去吧，狗都不信，真的行吗？南非那么一个楼里头就死他妈75个人，你说你他妈的那么大个夏威夷，你死100来个人，所以这就美国就这个危险化学品仓库，就今天我告诉你，就是10个人20人不够死，我不是埋汰他。你想想兄弟，他们就一个枪击，有时候都击死10来个，这么大火，咱说他妈的数十公里都能看到这个大火屋，对他那个还是富人区，他可能死的少吗？真的兄弟，就我跟你讲，死老人了，就包括他这次这个危险化学品仓库这个事件，我跟你讲，真的兄弟，美国自己媒体都说了，完了，这大火可死老人了，咣咣炸，那记者梆家崩的咣咣的，那就是远离那个地区得多老远。这是美国今天的一个纽约的这么一个大型的这个化学品仓库着火，这个事件就外国媒体都干去老了，说根本救不了，多点着了多点算，就是一直烧到架，烧到鸡也没有，毛也没有，拉鸡不倒，就是烧到没有拉倒，就是眼瞅着就去了100多人，那你就是拿呲水枪往顶一呲都赶不上老爷们一泼尿，白费，啥也不当，根本就是你怎么往里烧，就是往里整泡沫，用什么方式去灭不了，失控。这是关于他的这个大型的这个化学的这个仓库。下一个，美国德州和新泽西州2处山火已经令美国无法救助，就是这2个地区同时着火，一个是德州德克萨斯州，一个是新泽西州，2处现在过火面积一个是 3.7 平方公里，那个呢就是不是控制的过火面积达到了 3.7 平方公里，但是可燃烧现在正在燃烧的是截止当前该火过火面积，德克萨斯州过火面积是180平方公里，这个叫新泽西州过火面积30几平方公里。但是目前为止，这个大火目前派的一些消防人员到那块之后，就是瞅着这个火着，你就是去多少人到那个地区，连20%和30%都救不了。你们能明白啥意思吧？是咱们上播之前我给你们讲的，这个过火面积倒不大，10几平方公里，但是这个山火当这个消防员赶到的地方才发现，我的妈呀，不大是不大，同时着的救不了，去了之后就瞅这个火根本救不了，我们连20%都扑灭不了。去的消防员，去的消防车，不管开出多大的马力，包括直升飞机往下投水。明后天你就听着吧，他这2个州的这个火得老大了。今天我上播之前新看到的，就是这2处山火已经令美国懵逼了，怎么整也整不灭了，就是去连20%都救不了，所有的这个消防人员呢，这气喘吁吁的就救不了。这是关于美国这个3处这个大火，别的地方咱就不讲了。也老我今天还有什么新闻？小本着，虽然说你这个地震不大，但是这个地震完全可以让小本子排放的这个核污水形成倒灌。为什么？日本福岛
今天在10分钟之内发生了2次4.1级以上的地震。现在目前为止，他这边哗啦哗啦正往出尿呢，就是小本子正往出排着核污水正尿的，哗啦哗正往出排的，咣家一顿地震。你们可以上视频看日本的地下停车场，还有这个福岛周边的一些公路上的一些摄像头。虽然说就4点几级地震啊，对，4.5到4.2，最低前是4.1。就是这个地震震的时候，你看那个摄像头就能看出来，它那个地震跟咱们不一样。咱们这个地区要是来个4点几级地震，对咱们来讲根本就是一点感觉都没有，对得打个对。对，一天2次，他只在10分钟之内2次啊。他那地震眼瞅着那山我不撒谎，兄弟们，那山和那个就是那个地面都是这样式的。咱这边4点几级，我认为就跟他们比，他们要轻得多。但是他是个岛国呀，他这一震，那日本人搁那地下他妈的那个停车场像狗一样往出爬呀，我急了哭了跑，我说哎呀妈，地震了！我告诉你兄弟们，这是好事。你们会觉得我为什么这是好事？我告诉你兄弟们，善恶到头终有报。小本子就这个事件，它是反人类的。我告诉你兄弟们，他们再继续这么震下去，说不上什么时候就把自己地下震个口子，核污水全干到自个儿地下，完自己拿自来水往出抽，全抽自来水里头，他们天天喝，天天吃，去你妈就喝死他们！我跟你说实话，就小本子这2天频频中毒，再加食物中毒。我告诉你兄弟们，就跟他们排核污水，你不要去听一些媒体解读说，哎呀，什么食品过期了，什么食品炸的。我告诉你兄弟们，就是小本子这2天频频食物中毒，就跟他排核污水有直接关系。就是支持果哥这个观点扣个旗啊，这是关于小本子今天这是出现的这个地震这个事件。虽然说你地震规模不大，但是你别着急呀，这他妈都是预震，将来必须得干个狠的，你不排核污水吗？老天爷就得告诉你别排了。你就自己直接你都阵亡就得了，你排它干啥呀？就直接把你们都震没不就完事儿了吗？同意果哥观点扣个旗，啥意思兄弟们？你别排了，就是你直接让你们集体全沉入海底就完事儿了，排啥呀？排还费劲，天老爷成就你，让你直接沉入海底，不用排了，谁也不用谴责你了，日本没了，哈哈，这岂不是更好？人老我还有什么消息？听我跟你们讲啊，今天还有个最狠的消息，德国今天做个事儿，让俄罗斯非常愤慨。俄罗斯要对等的方式干德国，你们会觉得我德国怎么的了？德国现在对俄罗斯公民，所有在德国开车的，挂着俄罗斯牌照，或者是你持俄罗斯驾驶证的公民来到俄罗斯，你所有的汽车全部没收。就是俄罗斯现在已经警告德国多少次了，通过外交手段，也跟这个德国的这个政府通过研究说，哎，不能老扣我们这个老百姓汽车。德国直接就说了，对你们的制裁。这是欧盟制定的，我们必须遵从。而俄罗斯说了，你看你们欧盟确实制定这个